机器套住木桩，眨眼间的功夫，大量青口贝便被取了下来。当地渔民往滩涂钉桩子时，会顺手在周围绑几根粗麻绳。由于这种生物的习性，不用2天就能把绳子挤满，因为幼虫需要坚硬附着物才能生长。接下来根本不用喂食，青口贝靠过滤海水微生物就能长肉。海浪每天冲刷不仅带来食物，还冲掉贝壳表面的寄生虫。当来到采收环节，特制机器贴着木桩往上推，青口贝受挤压会自动松脚脱落。原本要花几小时的手工活，现在2分钟就能收完一筐，整套流程完全顺应自然规律。渔民只需要钉木桩、绑绳子、套网都3个动作。塑料网既能防浪又能保护贝苗。等青口贝长到3厘米左右，可变硬了自然顶破网兜。采收后的木桩不用清理，残留的贝足会吸引新一批幼虫重新附着。